民众党主席柯文哲涉金华城案再被延押两个月，随着党主席请假期间将至，面对党内群龙无首的局面，基层喊出力挺民众党团总召黄国昌来接任。而民众党前立委、台中市政府顾问蔡碧如也跟进表示，自己当然支持黄国昌。对台湾民众党而言呢，现在最重要的事情不仅仅是团结一致，更重要的事情是每一个人在自己的工作岗位上面把事情做好。所有的选民对台湾民众党的支持，期待的是我们兑现对选民的承诺。以立法委员来讲，在立法院里面该做的事情就是扮演好监督制衡的角色。黄国昌没有正面回答，只强调现在最重要的事情就是做好自己的工作。只是蔡碧如也没把话说死，他表示如果党需要他，也会义无反顾挺身而出。民众党内是否掀起一波内斗，恐怕还是未知数。东森新闻综合报道。